但是有一些是一定吃了一定不好的。比如说之前我们跟中研院陈玉如教授有做过研究，就发现说，如果你吃了一些防腐剂，或是食品添加剂，以前我们知道说，尤其是日本人腌制类的，很容易得胃癌。但是我们后来也发现说，这一类也会引起肺癌啊！真的啊！国健署目前的规定是以0.8公分为一个切点，0.8以上算是有问题。那如果说是没有问题，是说0.6以下，大家未来如果去接受低剂量断层的筛检，如果你有0.6以下，千万不要贸然的开刀。健康资讯众说纷纭，什么才对？不妨聆听梁医的双重观点，带您轻松辨别健康知识。欢迎收听健康问梁医。欢迎收听健康问梁医，我是主持人良医健康网的编辑陈婉欣，在我身旁的是客座主持人医学权威的陈保仁医师。大家好，我是保仁医师。保仁哥，我问你，你记不记得你最久咳多久？我自己个人其实我从小到大这个呼吸道还不错，我很少咳超过1个礼拜。可是如果你问我觉得咳多久是比较不正常，因为我们当医生嘛，我自己都给病人一个建议，1个礼拜以上怪怪，2个礼拜我一定转去给胸腔内科或外科看。其实也是我们听众朋友可能最在意的肺部健康的议题，所以我们今天特别找来了肺癌权威的陈进兴副院长来为大家解答。我们欢迎陈副院长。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台大癌医中心副院长陈进兴。非常欢迎我的好朋友我的同学来跟大家聊聊天。那为了大家的健康，我们节目制作的非常用心。你可以发现，现在不是大咖没有办法上这个节目，没有到理事长，没有到教授，很难上这个节目了。那我们也邀请大家用力的在商周吧的评论区跟我们许愿，你最想听的节目内容，我们会持续制作好的医学内容来给大家分享。没错，首先我们就想来跟陈副院长聊聊啊，就现在天气可能冷起来了嘛，就是蛮多长辈就开始咳嗽，而且就是咳还不得了，就是咳要吐血那种感觉，所以我就想问问看陈副院长有没有那种听声音啊就可以分辨症状的诀窍，或者是说我们真的是咳几天我们就要注意了。我觉得听声音可以分辨出有没有生病那大概要非常有经验的胸腔科或胸腔外科医师了。比如说我们听你讲话，大家会知道说你的肺活量是多少。另外听你咳嗽，我们会听到这个咳嗽的声音到底有没有力，里面有没有痰音，来了解说你的肺部里面有没有问题。另外还会从你痰咳出来到底是白色的、黄色的，还是有带血，痰的量是多少，这个是我们平常在判断病人有没有严重问题的时候是可以做这样的判断。一般的感冒我们说它实际上是上呼吸道感染，所以不会牵涉到肺部。感冒大部分都是头痛啊、流鼻水啊、喉咙痛，大概就是这样如果你到了下呼吸道的发炎，那我们就叫做肺炎了。譬如说最近常听到的新冠肺炎，那个就是常常有下呼吸道的感染，甚至会有缺氧的状况，那就会喘。那过敏不太一样它只是因为说你吸进来的空气里面可能含有一些过敏源譬如说尘螨或者是花粉之类的，或者是说有一些人比较敏感的小朋友遇到了冷空气，那他就引起支气管痉挛收缩，那个也会引起呼吸困难，但是他就是会听到那个 这样子的喘息声。如果是下呼吸道的感染，那就是肺病。肺病通常它可能就会影响你氧气的交换，那病人可能就会有喘的一个呼吸会喘，所以你可以看到他大概就是呼吸的速率会比较快，讲话就会费力，甚至于行动就会有点呼吸困难。那上一集有提到就是低剂量电脑断层，这国健署也列入一个推广，我上一集有答对了就是正常人呢2年可以做1次。那我想问的是，低剂量电脑断层到底可以侦测到多小的肺癌？我们讲的低剂量电脑断层如果是在一般医院里面，它是细切，它一定要细切0.1公分到0.2公分就要切一张所以现在我们国民健康署它请各个医院去承接它的业务的时候，它第一个规定就是你的 CT 的切数一定就要细切到0.2公分以上
大部分的健检中心几乎就是0.1公分切一张。举个例来讲，你如果0.1公分切一张，简单讲，你0.2公分就应该看得到，因为它就有2个切面可以看得到。如果你是0.2，那当然你大概0.3到0.4就可以切到一张。所以我们一般来讲，0.4以下的我们都认为没有一定抓得到，但没有问题的。很多病人也会问，其实我们妇科也会问，什么情况是可以开刀的？像这种大概几公分之内是可以开的，我直接问一下。其实什么时候要去治疗、处理，甚至是开刀？因为开刀毕竟是一个侵入性。国健署在做这个筛检之前，他就有想到这个问题，因为全世界都发生低剂量断层，有些人反对的原因，第一个当然是有辐射剂量。不过我说过，如果你机器够好，其实做的频率不是很高，辐射剂量不是一个重大的问题。另外一个问题叫做过度诊断跟过度治疗。比如说你0.4公分、0.5公分的结节要不要开刀？会不会是肺癌？有可能啊，因为肺癌从0.1公分甚至更小就开始长啊。问题是如果你这样子的0.4、0.5，那你会不会危及到你的生命？答案是不会。因为我们现在知道说肺腺癌，我们现在筛检大家都是肺腺癌。肺腺癌它早期，譬如说你从0.1公分开始长到要到2-3公分，至少5年、10年甚至20年。那另外就是我们身体其实有正常的免疫力，我们会抑制癌细胞的生长，尤其在它一开始的时候，它不容易长出来。譬如说你有一颗0.5公分的结节，你可能过了5年、10年甚至20年，甚至40年之后，你还是0.5公分。那你何必要处理？所以国健署目前的规定是以0.8公分为一个切点，0.8以上算是有问题。那如果说是没有问题，是说0.6以下，0.6以下基本上我们都不建议处理，你应该要先追踪。那0.6到0.8中间算是一个追踪的一个时期，如果你在0.6到0.8之间有变化，那可以考虑要处理。那0.8以上大概就建议说你可以去找胸腔科或胸腔外科医师来处理。换句话说，大家未来如果去接受低剂量断层的筛检，如果你有0.6以下，千万不要贸然的开刀。不要想说反正开完刀不管是好的不好的，把它拿掉就安心。没这回事。第一个，你会受到手术有可能有它的并发症风险，甚至以后会伤口疼痛。第二个，不是你开完你这辈子就不会再长出来。你开完了，万一你每年都长一个0.4的、0.5，那你怎么办？你每年都要去开刀吗？那是不可能。因为大部分的这种结节，假如是0.6以下的，99%都是良性。多数我们面对病人都会发现，你生病怎么可以不帮我处理？但是你要了解，有些疾病它可以跟你和平共存，甚至是会好。我们妇产科非常典型，也是子宫颈癌是这样，它有所谓的癌前病变，从一点初级病变到重度病变到零期癌，我们也是要花8年到12年。那这中间呢，最主要是初级、中度到重度病变，它的处理方式是一模一样的，甚至有一半可能自己会好。所以概念刚刚跟静心教授是讲的一样。有些疾病它还没有到将坏而未坏的时候，其实我们要有个概念是可以等待的。所以观察也是一种治疗。以前开胸手术会被列为一个很大的忌讳，因为那个复原真的好久，以前实习医师去照顾，哇，好惨哦。他就接下来做呼吸训练，吹气都吹很久。那现在因为胸腔镜越来越小了嘛，这个洞大概是怎样？简单讲一下。对，这个就是我们肺癌手术的一个进步啊。从我以前就是跟保仁一样，我们以前当学生当年轻住院医师的时候，我们老师教我们都是超大伤口，对，大教授、大医师、大伤口，那所以大概就是20-30公分那要把那个因为教授的手要伸得进去，肋骨要切断把胸腔撑开，那个真的是痛不欲生。但是后来大概在1990年代开始有胸腔镜微创手术的发展，早期是打3到4个洞，对。那到了差不多，我们台大医院大概在差不多2013年开始，我们就变成单孔，对，只用一个洞。那一开始这个单孔可能要3到5公分，那我们现在慢慢变成微单孔，
小到2公分甚至更小的伤口，非常小。我刚讲我们的伤口连我的食指都伸不进去，顶多就是小指头伸得进去，就这么小的伤口，我们就可以完成肺癌的手术。那当然它的原因是因为肿瘤现在因为筛检的关系也越来越小，不然早期那个5公分10公分，你开个2公分的伤口你也拿不出来。所以现在其实我们很多病人可能他只有1公分的肺癌，甚至于更小，那你开一个我们差不多切这样的肺，只要切小小一块，那你就可以从1.5到2公分的伤口把它拿出来，甚至于我们还不用插呼吸管。这叫无管手术。这么小的伤口，手指头没有办法伸进去，感觉到肿瘤在哪里，所以我们要用那个术前定位，电脑断层定位，打一个定位针显影剂。那我们在开刀的时候看到那个显影剂，我们用蓝色的显影剂，看到蓝色的就把它切掉，那就可以准确的找到肿瘤。所以现在我们的这个肿瘤已经叫做单孔无管精准定位。那用这样子的定位方式，其实我们可以很骄傲的讲，我们台湾我们团队这样的手术技术，其实在全世界对，所以我们的团队在2016年，我曾经受邀到欧洲的捷克帮他们做手术示范，在那边帮2个欧洲人做了肺癌的手术。现在有很多的华人，尤其是台湾人，大概在全世界各地，他们如果有肺部要处理的问题，很常就直接飞回来我们台湾来接受治疗。刚刚那个陈教授讲得很轻松，其实不瞒大家说，其实这些东西都他发展出来的。我们是很骄傲，我们同学之光啊。我们妇产科也是走这个模式，因为我们妇产科是内视镜微创手术的一个起源。那当时派他出去是因为没人要出去，因为这个是新东西，老师已经做旧的做习惯，新的要找年轻有创意的人去，但很快就变成大师了。而且其实刚刚他提到的每一个都是突破。从大伤口变5个伤口、5个洞、3个洞，到现在的1个洞，一个洞越开越小，其实都是需要时间的。所以我其实非常感动哦。其实让我很深刻的是，就是陈副院长在书中其实有提到说，现在连人工智慧其实是不是都参与判读，越来越成熟了嘛？那我自己在看这件事，就觉得其实蛮有趣，可是又觉得很可怕，因为想说，以现在的 Google AI 来讲，在判读肺部病变的精准度有多少？你想想看，现在的低剂量断层，每一个人如果0.1、0.2公分切一张，一个人就会有300-400张片子呢。那300-400张片子，你要看你要花多少时间呢？所以如果能够有简单的机器先帮你判读，把那些正常的就排除掉了，你只要看不正常，那你的工作量马上可以90%就省略了。所以我觉得 AI 它最重要的目的是先帮你找出不正常的。然后呢，再由我们真正的专家去判读这些不正常的到底是什么样的问题。所以 AI 它其实在经过良好的训练之后，它可以帮我们节省很多你平常认为很常规的、不需要这么专业的人的事情，让我们真正专家可以比较集中你的心力在那些重要的、真正有问题的病人身上。所以其实 AI 也不能真的完全取代医生嘛。对，没有办法。好险，真的好险，对啊。其实现在医疗也越来越精准了，包含了基因检测。现在这2年更流行的叫 liquid biopsy， 就是液态切片。液态切片概念不是真的液态，而是说利用这组织液或者血液里面有一些肿瘤的一个碎片，我们就可以找出它的提前诊断跟它的一个变化。那我想问看这个部分的精准医疗。其中有一个是在癌症基因筛检，在肺癌这一块，不知道你们在临床端，不论它有预防的角度来看，或者是在追踪治疗角度，你们目前临床端用的如何呢？这个是几乎所有的癌症都会用到的地方，因为早期的治疗就是化学治疗，那简单讲，化学治疗就是不管好的细胞、坏的细胞通杀。这个对于病人而言，其实是一个很艰苦的过程，所以很多人根本遇到第4期肺癌，他就不治疗了，他宁愿就结束自己的余生。但是在20年前，然后就开始发现说，可以针对癌细胞身上有的特色，去发展叫做标靶治疗，就是癌细胞才有，正常细胞没有。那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讲的这种基因检测的来由了。如果是说亚洲最常见的那个基因叫做 EGFR， 表皮细胞生长因子的受体，这个英文有点复杂，不过大家也不用去记。
因为50%的亚洲人就是有这个突变。你只要有这个突变，你就可以配到标靶的药物。那你配到这个药物之后，你就可以吃了以后，哇，有神效。我记得我有一个病人非常的神奇，明明已经奄奄一息了，如果在传统上，你根本连化疗的机会都没有，大概差不多1-2个礼拜就会往生。可是他在吃了标靶药物之后，竟然1个礼拜可以起来走，2个礼拜就出院。2个月之后，电脑断层一照，几乎所有的病变都消失了。有一些肿瘤比较严重的时候，它会释放到全身，所以你就会在身体的血液里面找到这些肿瘤细胞的片段、基因的片段，然后去分析做检测，你就可以找到。如果刚好有配到那个标靶，你就可以用药。目前不止肺癌，像乳癌、大肠癌也都有走这个的趋势。目前我知道提前3个月到6个月会知道它有没有复发，你可以更早的精进做下一步的治疗。所以科技真的在进步。那我再打岔问一个，我们妇产科现在有一个叫自然孔，你们家有没有可能做自然孔？自然孔就是没有动的意思。对，自然孔它不是没有动，它就是从你本来的动。对，比如说你从嘴巴，那从鼻子，或者是说从肠胃道，或者是说从比如说妇产科的，另外找洞。对，另外找洞。我就跟我的学生讲说，你的老师现在都已经做到单孔了，那你未来一定要做5孔，不然你没办法超过你的老师。其实更小的孔，目前有一个方法啦，就是用消融的方法。消融就是你用一支针戳进去肿瘤，然后它可以产生能量。譬如说你用冷冻的方法，用微波的方法加热，或者是用电烧的方法把它破坏掉。那这个是目前有在做。它的缺点就是说它拿不到组织。还有一个是真正的5孔，那就叫做放射线治疗，就完全没有伤口。不过它的缺点是你这个放射线一照下去之后，譬如说我们的肺癌，它是在里面比较深的地方，所以你从皮肤照下去，穿过的地方都会受到伤害。从皮肤、肌肉、骨骼到外面的肺部到肿瘤的地方，能量已经剩下很少了，但是外面伤害很大。那现在新的治疗方法，譬如说有精准的治疗，它可以从很多的角度去散发放射线，譬如说像电脑刀、伽马刀。但是现在又有一个更新的叫做粒子治疗，就质子或重粒子。质子治疗呢，它是一个特殊的，就是它会穿透你身体的组织，到癌症的地方才散发能量。那它就可以反复的做，因为它不会伤害到外面的组织，所以这个是最新的。所以我们也预期说，未来很多的病人会去选择这种粒子治疗。但是它的缺点就是说，它没有办法拿到肿瘤组织。我曾经遇到一个病人，他去外面做那个很贵的电脑刀的治疗，问题是治疗了之后，肿瘤不但没有缩小，还变大了，所以他就来给我看。后来我把它切下，我说你这个切除就好，竟然是肺结核了。你至少要知道它到底是不是癌症啊，是哪一种癌啊，它的细胞的特性是什么，这个才能叫做精准的治疗。一个很重要，回归医疗的核心价值还是正确诊断、正确治疗。我为什么特别问？但是大家很有福气，刚刚讲的是最新治疗方式，但有些东西不能追求时尚流行，还是要回归到正确诊断、正确治疗。讲完治疗面的东西，我就想问看关于比较生活方面的，就像是什么水的温度要注意啊，那肺部健康、饮食上我们可以借由什么补充什么营养素来提升的吗？婉欣这个问题很重要，大家很多讲病从口入嘛，那你很多东西都是喝进去的。那我们小时候其实我妈妈就告诫我说，运动完不能喝冰水。长大以后我们就了解说，这个是事实上是有它的根据的。譬如说我们像为什么小朋友或是有气喘的人，他很怕冬天，因为冷空气一吸进去，它会诱发我们的支气管收缩、痉挛，所以就会诱发气喘。那跟喝冰水有什么关系呢？因为我们的食道就在气管的旁边，所以当你喝冰水的时候，它的温度，气管的温度就会下降，就跟它吸冷空气的道理是一样的。我们会建议说，还是以喝温水为主是比较好。喝热水不一定很好，因为有的时候会烫伤
你的口腔跟食道的黏膜所以那温水就是最适合我们的一个温度。像我们妇产科吵比较凶的是会不会痛经？我们就是说，其实你经过消化道到你身体里面，其实温度已经影响不大，所以听起来呼吸道也许有点影响。可是下一个要补充生活上的，因为病人都会问啊，甲下面对皮较好，因为我的脑袋第一个想到这个。呼吸道的保健好就是好的空气，不要抽烟，然后空气滤净剂。我没有脑袋一下跳不出什么好的营养品对，宝仁讲的没有错啊。其实没有什么东西是可以互费的，但是有一些是一定吃了一定不好的。比如说之前我们跟中研院陈玉茹教授有做过研究，就发现说，如果你吃了一些那个防腐剂。或是食品添加剂，以前我们知道说日本人，还有我们很多日据时代腌制类的，很容易得胃癌。对，食道癌。但是我们后来也发现说，这一类也会引起肺癌。真的啊？对，也会引起。所以说劝大家，譬如说过年大家喜欢吃腊肉啊、香肠，不是不能吃的，但是真的适量，不要每天吃。那蜜饯也算吗？也算了我太太很喜欢吃蜜饯，记得咯，陈太太不要再吃那么多咯。相信大家听到这边都还意犹未尽，但节目已经来到了尾声，下一集还会跟大家聊判别牙周病以及改善的好方法，可别错过咯。今天谢谢陈副院长的精彩分享，谢谢两位主持人，也谢谢健康问良医的听众朋友。也跟大家分享，我们良医健康网的肺部保健策展已经开跑咯，所有肺部健康的疑问都可以在这里获得解答，欢迎点选资讯栏点链接查看。喜欢我们的节目内容，请大家下载本集健康问良医，并订阅良医健康网的 YouTube。我们每周五晚上8点一样会准时播出，别错过跟你我有关的健康新知哦，包含今天最新的科技的新知识。我们下次线上见，拜拜，拜拜。不想错过健康问良医吗？欢迎订阅良医健康网的 YouTube 和 Podcast 商周吧，期待你我在空中相会哦，拜拜。